一句没兴趣，我用 AI 神操作逆转了。上周在便利商店外聊到一半，对方一句我没兴趣，原本空气凝结到快下雪，但我没急也没尴尬，直接打开手机 AI， 输入几个关键字，啪，3分钟生成一段比好友贴心又正中红心的话。他回头说，哎，你这讲法不错耶，哪里看到的？成交，就这么简单。这就是黄总监的AI课教我的，只要说出你卖什么，卖给谁， AI 就能帮你生出打中人心的文案、图片、影片，像请了一个不会请假、不会累的超强行销助手。不用猜，不用怕写不出，直接拿去用，曝光、互动、转单都变轻松。这堂课不只是教你怎么操作 AI， 而是教你怎么让 AI 替你谈单、赚钱，稳稳经营事业。趁现在，别再一个人硬撑，让佳一起帮你把生意搞起来。